盘都出来了呢，待会就要教大家怎么完成黑森林蛋糕的装饰。不过在这之前，要先请佳颖帮我们回顾一下蛋糕体部分的做法。蛋糕体部分我们要把细砂糖跟水煮开来，是，那倒入可可粉，过筛的可可粉，跟沙拉油，还有低筋面粉拌均匀，然后加入蛋黄，这是面糊的部分，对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打蛋白，是，把蛋白跟糖打到湿性发泡，再把两个拌均匀，就可以放入模子里面，放入烤箱，用170烤30到35分钟，上下火都是170度烤30到35分钟。那因为我们的蛋糕还在烤嘛，但是这边有准备佳颖之前呢，先帮我们烤好的一个蛋糕，因为要放到完全凉才可以装饰。所以这边这个蛋糕，那我们就要出炉的时候要怎么办？就是把它切成3等份，我们才可以把它装饰。现在是分成3等份，但是烤好放凉的时候，我们是要倒扣，要不然它会缩起来。蛋糕要记得倒扣，然后放到完全凉再去切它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怎么做呢？那上面刷上一层那个糖酒水。糖酒水是什么？就是它是2:1的糖跟水煮开来，这样子蛋糕才会有保湿。你说比如说是10克的水，就是20克的糖吗？糖是5克，10克的水，糖是5克。水是2份，糖是1份。对，那然后酒适量，就是看你喜欢的浓度。对，好，所以把它混合以后，糖融化就刷在蛋糕上。对，然后抹上一层鲜奶油。鲜奶油要记得打发哦。打发。薄薄的一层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要把黑樱桃，要剪碎啊？对半。对。我看有的那个蛋糕店，他们的那个好像是吃起来像果酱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它要节省成本。对，所以它会用果酱。所以我们自己做的话，用黑樱桃就可以用黑樱桃。对。那这黑樱桃就是罐头的，有需要再另外腌酒吗，或者是什么的？不用腌，它已经帮你处理过了，它里面有蜜糖啊。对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把黑樱桃佳颖你放好多，对，放多一点比较好吃。好，然后再一层鲜奶油。鲜奶油。这个鲜奶油就是植物性鲜奶油，再加上糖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打发。对。比例大概是多少？植物性鲜奶油你可以买直接是有加糖的，对，你就不用另外再加糖。对。好，所以呢，再把第2层蛋糕再放上去。那一样还是要抹上一层糖。每一层都要抹糖水。对。抹糖水的作用是就是它保湿，它会比较才不会那么干，蛋糕体才不会感觉那么干。对，然后也是一层鲜奶油。所以就是要让它厚厚的，可以撑起那个高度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外面通常都是卖加1层而已，那我们自己的话可以加2层，比较丰富。所以都是夹黑樱桃，我可以夹1层黑樱桃，1层红樱桃嘛？这样味道怪怪的。真的这样味道不搭，味道会怪怪的。对，红樱桃拿来装饰就可以了。好像比较没有人在夹新鲜樱桃在蛋糕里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为什么不加新鲜水果？比较没有那个甜味，因为那个罐头的它还是有蜜汁，对，新鲜的樱桃其实会比较对，会比较涩，对。而且这种罐头的会比较能够放。那如果你用新鲜的话，你放在冰箱放个1天就开始出水。我偷吃一颗可以，这个蜜汁过的还蛮好吃的。那个果肉好厚。对啊。好甜哦，好吃哎。对，好，所以呢，再放上最后1层的蛋糕。对，还要再刷糖水吗？这个就不用刷了。最上面这层就不用刷，因为中间已经蛮稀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来做表面装饰的部分。这个动作就困难了。没有啊，它只是把它推平，好难哦。抹平而已，其实不会很难，就把它抹平。所以一定要利用要用一个转盘，对不对？对，抹平就可以了。那旁边的部分也是把它抹平。对，你需要一个抹刀，需要一个转盘。说真的，你不用把它抹很漂亮，因为它旁边跟上面的部分
全部都会沾上巧克力哦，所以不漂亮没关系。对，因为它不像那个完全鲜奶油的蛋糕，要很平滑，对，因为上面都还会撒上碎巧克力，对，所以其实还好。对，所以初学者这个对他们来讲比较不会那么的困难。嗯哼，好，所以呢，表面跟旁边都补上这个，很像在补土一样。对对，把鲜奶油都平滑的补上去。对，然后它就是整个蛋糕封在鲜奶油里面的意思。对，封一层就好了，不管它漂不漂亮，封一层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上面再刮一下就可以，差不多鲜奶油的部分完成了。对，好，我们克服了第一个难关，第二个难关是，那我们要旁边要沾巧克力。对，那我们巧克力要自己刮。巧克力要自己刮？对呀，没有卖现成的吗？市面上没有卖这种现成的巧克力，所以等于是一大块巧克力。对，你要自己刮。啊，你刮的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借我看一下。它是一种模子，它是压饼干的模子。哦，压饼干的模子，因为它这边的比较薄嘛。对对对，你就可以刮拿来刮巧克力用。哦，所以就利用一些简单的工具去刮，或者是其实市面上有这种巧克力米，可是它口感是会比较差一点。哦，你说用这一种的也可以，对，就是那个吃冰上面装饰的那一种，但口感比较差一点，真的比较差一点。所以你如果说时间比较足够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刮，至少就1年1次嘛，情人节哦，虽然半年1次啦，但你可以下一次做别的东西，这一次就自己刮，好不好？对。那我们要把蛋糕拿起来沾那个巧克力。哈，整个蛋糕拿起来沾？对啊，要沾啊！你的手拿起来沾旁边四周的部分，要把它沾紧。对。哦，所以就是这样子沾一沾，然后最后上面也是就是撒上巧克力，所以你的旁边装饰真的不用抹得很漂亮。好，然后最后呢，我们在上面也是要抹上一层薄薄的巧克力。对。那这边其实有嘉颖之前先做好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最后呢，它就是上面也是有一个巧克力，然后像这个就是挤奶油球在上面嘛。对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蛋糕好，所以这边就要换盘子。对。其实这样初步就已经完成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呢，你就是把它挤上鲜奶油，然后放上这个红色的樱桃在上面，就完成了。然后再加上一个这个爱心，有没有就很可爱？然后呢，在情人节的时候就可以送给男朋友吃哦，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心意，这样子送给男朋友，我爱你。希望大家都可以自己在家里做这个简单的黑森林巧克力，因为是一个心意，然后半年1次嘛，也可以就是自己用心的东西是最好的礼物。今天谢谢嘉颖做这个黑森林巧克力教给大家，记得要在家里动手做哦。祝大家情人节快乐，我们下礼拜见，拜拜。